我不想再被说大农庄了啦。从根部夹紧，让睫毛像扇子一样展开。使用单一色的眼影，让眼妆比较干净简单。再从接近睫毛根部开始画，向上晕染到眼窝。下眼影则是画在卧蚕的位置，让整体有自然的眼窝。眼尾平拉出去，长度要让眼球看起来是至中的，比例才正确哦。贴紧睫毛根部，画上细细的眼线。用齿状的刷头，平刷会看起来比较浓密，可以在根部轻压一下，再慢慢刷上去。想要更翘一点，可以烫一下睫毛，弄掉你的蟑螂脚哦。用够黑又能防晕染的眼线产品画在内眼线，整体眼妆才会干净持久哦。掌握干净防晕的眼妆，就是春夏最适合去野餐的清新妆容喽。